今天给大家分享2个特斯拉的常见的异响的故障。第一个就是当你在下坡的时候，或者是上坡的时候，前面出现了吱嘎吱嘎的声音，就是下摆臂的球头框顶过大导致的。更换脚套解决不了问题，也不要换，换了都是白换。第2个常见的异响点就是当你在起步的时候，或者是刹车的时候，后边出现了嘎嘣嘎嘣的清脆的声音，其实就是后边的轴承里边发卡导致的这个异响。更换完这个配件，完美解决问题。如果你的特斯拉也有同样的故障，可以到店免费检查，良心修车，省钱放心。